圆滚滚猫熊慵懒坐在地上吃竹子，一举一动超可爱。不过猫熊来高雄明明是好事，却遭人硬酸本土石虎黑熊，更需要关注。我们高雄市政府非常的欢迎。那如果高雄市议会也非常欢迎的话，那猫熊送到高雄，就是高雄市政府要面对的问题。其他各界讲的一些有的没的话，我们只是尊重。有网友酸养猫熊花的比赚的多，却忽视了背后可能带来的庞大人潮与商机。因为比起石虎或黑熊等具有凶猛外表及攻击性的动物，猫熊的可爱程度可是超出一大截。不但没有攻击性，爬行、吃竹子等懒洋洋的举动，看了更是超疗愈。加上在园区内不会躲起来或乱跑，不少民众坦言，来动物园最想看的就是猫熊。猫熊，猫熊啊？为什么？因为猫熊要进小才可爱。南根园我第一次在那边看到，对啊，我是还蛮希望就是进猫熊进来。只是引进猫熊对高雄观光有无帮助，倒是能从台北木栅动物园看出端倪。2008年团团圆圆来台，木栅动物园游客就冲到328万，隔年团团圆圆亮相，入园人数上升到367万人。2014年刚出生的圆仔一出场更是高人气，入园人数破422万，周边商品更是卖得下叫，超过5亿台币。来争取看是不是可以沿用台北这个模式，那我们是可以用赠送的方式，那我们是一起来为猫熊的保育来做个付出跟努力。如今寿山动物园有望跟进，虽然猫熊不好养，但可以肯定的是背后的经济效益不可小觑。记者高雄综合报道。